大家好，我是新哥。刚刚上来喂鸽子，发现这个水壶已经干透了啊，可能是昨天下午的时候就干掉了，没有水。然后整个盆这边的话呢，我看到它这个水也是没有了啊。现在给它拿出去，然后趁这个时间呢，给鸽子所有的鸽子啊，无论是种鸽还是外面加飞的。都给它再一次清理下这个呼吸道。清理呼吸道的话，我是用这个中药啊，也不是说我橱窗的那一款。这款中药的话是正品啊，没有卖的。然后我刚刚看到这一对麒麟花啊，给这一对黑皮去敷的已经出来了啊。也就是这个袋子里面装的这个中药啊，相信有很多跟我拿过这个肠道的中药粉啊，这些朋友应该知道这个，就是我赠送的那一种啊，一包可以用这个2升的水给它烧开，然后给水壶灌满水，然后加入一整包啊，这个刚好有这个刻度啊，最高的话是1800毫升，也就是1.8升啊。等一下搞到1.8升2升的水，然后配入一小包就可以煮开，给鸽子去喝了。这个已经给它泡进去了啊，中药粉已经给它弄进去了。用这个保养，这个叫什么水壶来的？反正就烧开水的吧。养生壶给它烧开。等一下凉了呢，可以稀释一点这个冷水，因为我这里是搞了2包进去，2包的话肯定是比较浓的。等一下用这个冷水给它稀释一点啊。泡一点进去，然后就可以直接拿去喂鸽子。现在直接先去喂鸽子，因为鸽子断了一点水，正好可以先控水啊。现在给它喂完鸽粮呢，等一下它会更加的渴，看到这个水呢，它就会毫不犹豫的过去喝了。在此声明一下，这个中药的呼吸道是对任何鸽子啊，包括幼鸽都没有任何副作用的啊。现在的话呢，就让鸽子先吃完这个粮食啊。吃完粮食，等一下再集体的给它把这个水给它弄进来，这样子的话就会毫不犹豫的过去喝了啊。这2天的话也有这一款针对这个呼吸道的，也是针对呼吸道、红鼻子、咳嗽、呼吸有异响等等，属于上呼吸道、下呼吸道感染的这些啊，已经有出了这一款全中药的这个药粉了。效果的话，我也自己试过了，非常的不错啊。这只母鸽子的话，可能是跟在这里要下蛋了啊，可能是要下蛋了。上面这一对的话是那个短嘴阿尔伯，那个杨阿腾的啊，短嘴杨阿腾的，就是这一对的吧。还有这一对银色的也下了一个蛋，在这里看到没有？就这一窝下了一个啊。然后这2个的话，可能明天就要出壳了。下面这个是昨天出来的啊，麒麟花交给那一对黑皮去做保姆的，等一下看看那边还有没有下蛋。这2壶的水已经弄好了啊，已经烧好了。颜色的话是这个米白色的啊，就像我们淘米出来的那种水啊，洗米洗大米那种水一样的啊。现在的话温度刚刚好，我刚刚试了一下温度刚刚好，现在可以直接拿去喂鸽子。可以看到没有？喂鸽子。其实我们要泡任何的东西，要给鸽子喝的话，你要先控水，才能达到这一种效果。你放进去，鸽子马上大口大口的喝，这样子来说呢，这个药的效果对鸽子才能顶到巅峰啊，顶到最好。这边刚刚放进去这个是水壶的话，是种鸽盆那边的啊，也是一样过来喝个不停。这个效果之前我说控水，很多鸽友他还不知道控水是什么意思，就是你今天要打算泡水给鸽子喝的，早上给它拿走，晚上下午这个时间段呢，你再给它放进去，这样子的话就是控水这个意思啊。现在这一壶的话拿进去给种鸽盆里面，这边种鸽盆的话也是一样的啊，水也是大口大口的喝啊。然后这只母鸽子啊。我说下蛋，我就是下蛋，是还真的下了一个出来的。然后这面是短嘴这个杨阿腾的，非常的漂亮啊，2个已经下齐了。这个是今天下一个，后天也就下第2个了。
之前有一段时间说啊，最近怎么没有直播啊？工作的原因等等，还有后面想了一下，就是晚上开灯的话，会不会影响鸽子休息这个情况？因为之前的话出现过2、3次这个鸽子下了这个沙壳蛋，还有这个水蛋。后面查了很多资料，有的说就是休息不够啊。然后后面我总结的原因，也就是可能是那一阵子在直播嘛，然后每天晚上都是开灯开到11点钟，这样子导致了鸽子影响鸽子的休息时间，所以说才会导致出现这种情况。后面的话，我打算是白天来直播，有空的时候跟大家聊聊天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